达寻亲记隐藏彩蛋解析，穿越多元宇宙的能力，孵化一切的黑暗神书，旺达最后的结局。一时间，在电影开头，奇异博士起床准备去参加婚礼，他戴上了前女友送给他的那块手表，上面显示的年份为2020年。但按照漫威电影宇宙的时间线来看，该电影应该是发生在2025年才对。这其中消失的5年，正是因为灭霸在打出响指时，博士也带着这块手表，所以他和手表一同被赦免。直到5年后。奥克的一个响指将他带了回来，而手表上的时间还是停留在5年前的阶段。二穿越，当旺达准备抽取美国小姐的能力时，博士拼尽全力救走了她，并与其一起穿越了多个不同的宇宙。首先，我们看到了数个巨大的头部雕像，而这正是漫威宇宙最强神明之一的生命法庭。在漫画中，生命法庭的职能就是保护和维持多元宇宙的平衡，而这个宇宙空间就类似于雷神四中的永恒之境。接着，在跨越了多个宇宙后，他们来到了科技极度发达的宇宙，而旁边的无人机上明显有着斯塔克的标志，很有可能在。这个宇宙，托尼已经完成了奥创保护地球的想法，真的做到了用科技武装整个宇宙。随后又穿越到一个30年代的黑白世界，这是一个被九头蛇占领的世界。飞艇上的标志证实了这一点。三钢铁侠，当奇异博士来到光照会时，我们可以看到旁边的位置上空了一把椅子，而这把椅子很有可能就是钢铁侠的，因为在原著漫画中，光照会就是由托尼几人组建的。而且电影中也到处都是奥创机器人。四团灭，旺达在打进光照会时，有很多人都认为他身上的全是血，但其实并不是，这是旺达在摧毁奥创机器人时喷到他身上的机油。随后旺达开始与光照会众人对战，自信王由于猪队友的多嘴，瞬间变成了自卑。神奇先生直接变成了兰州拉面，巴特队长也沦为了上下特队长。最有一战之力的黑金队也在战斗中逐渐落入下风，甚至全身能量都被旺达吸走，最后更是被自己的金色能量轰飞出去，落了个被石头砸死的下场。五回归，在影片结尾，被感化的旺达选择终结这一切，随即他毁掉了黑暗神殿，连同自己也被埋在了废墟之下。之后伴随着一阵红色闪过，奇异博士身边的黑暗神书也自行燃烧了起来。博士意识到这是旺达做的。而在漫威电影宇宙官方中的描述，主宇宙的旺达确实已经牺牲，不过大家也不用太过伤心，因为据曾经爆料三重童话和洛基大结局的 Matt Mitoshini还有透露，旺达不仅已经签约个人电影《绯红女巫》，更是在复联5中还有重要戏份。希望漫威这次能对旺达好一点，毕竟旺达值得拥有一个更好的结局。